接下来，咱来看一个较趣味的消息：市民制作一般传统的习俗，拢会拜三星。不过，即马社会风气已经改变啦，拜拜敬品无一定爱用三星啊。伫南投有一间这个烘焙坊，伊就是烹店呢，推出用这个馒头作为三星的敬贡品。不过呢，像不过这个鸡啦、猪啦、鱼啊肉，拢做甲真成。是讲这个古水是古水，有的佫有馒头，比传统的大鱼大肉。当然，这款古水版的馒头较方便炸，食起来是嘛袂油。袂味，讲起来是更较健康。古锥版的三星姜片馒头，圆滚滚的造型，倒打动物的特点，目睭真一个，就当知影讲是鸡啊、猪啊，或者是鱼啊，看起来是有够古锥。很好吃，又漂亮，很好ăn，拜拜很好看。除了圆滚滚的古锥版，还有网盖造型，真受到少年仔人客欢迎。南投埔里一间做芳的芳店，真正用米粉制作亲民拜祖先的贡品，猪肉、鱼仔肉做甲真成，互大家拢感觉足卡哇伊。业者今年佫一摆发挥创意，用古锥版的贡品馒头来抢少年仔的心理。大人看起来觉得它就是像。可是小孩子看到他都觉得说这个三牲看起来很可爱。我尝试了非常多次，也非常多的版本。过去清明拜祖先，惯是拜三牲，不过这需要用真侪时间来传，而且大鱼大肉食了嘛有负担，真侪现代社会家庭想法嘛开始转变。现在很多人都不太会把那种大鱼大肉准备回家，如果准备馒头的话，说不定他们会带回家吃，而且那个造型也蛮可爱的。祭拜最重要的是表达个人的心意，慎终追远、孝思的表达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古锥版的贡品馒头，互大家买当摕来拜祖先，那表达对先人的敬意，嘛真符合现代人的养生观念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